这道菜，快让你的男朋友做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用五花肉煸出的猪油把蒜末和豆瓣酱炒香，接着下入洋葱、青红椒和炒好的肥牛，生抽、蚝油、白糖调味，翻炒均匀。干锅的精髓就在于汁少味足，撒上一点芝麻，装饰真香。光有菜可不够，红糖、红枣、枸杞，加入牛奶，开火煮上个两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样满满的一盘干锅肥牛，再用清爽生菜把它包住，这谁能挡得住啊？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